很高兴大家来到我的节目啊！今天呢，采访一位手机店的老板王老板。那这位老板呢，在5年前他还做一个装修工啊，刚来到美国，当时呢一天只有$100的收入。那现在呢，他经营着一家这样的手机店啊，月流水呢大概5万左右。那我们今天来听一下他的故事啊。首先感谢这个王老板啊，接受我们的采访。先问一个问题，就是你第一步到美国的时候。是怎么样开始的你的生活？就是你先说住的地方，住在什么样一个地方？我先说吧，就是我下飞机的一个状况啊，因为我从深圳坐到成都，然后从成都飞到这里的嘛，飞机晚点了，本来是9点多到，结果11点多快12点才出了机场。晚上吗？对，晚上。以前有机场那个商务车嘛，都已经走了，没办法就打个Uber，完了大概12点半打到丁胖子广场。然后到丁胖广场有人接应吗？没有，谁也没有。那提前没做好一个攻略吗？没有想到他会晚点呢。哦。没晚点的话，天色不要这么晚嘛，就没问题嘛。结果到丁胖子广场快12点半了。那当时到落地以后就是什么都没有，这边夜里12点上，基本上一个人都没有。那第一天是怎么住的呢？那个约布司机给我就扔到那个美国银行对面，我就看不知道怎么办。后来拎那个皮箱在路上溜达了2下，完了一个老人家可能刚关店，我估计他是这个移民律师，移民中介。中介。对，完了挺热心，就给我指那边有个金融旅馆，旁边还有一个财神客栈。那时候确实资金也很紧张。没带多少钱过来是吧？这落地以后可能兜里就几十美金，就只带了几十美金。就这样子吧，差不多。OK， 那是国内的资产没转移过来是吧？没有资产了。那你第一天是找了一个旅店休息？就找个旅店嘛。那后续就是很长一段时间你得找地方住嘛。完了第2天，就听说有这个职业介绍所，我就到职业介绍所去了。职业介绍所呢，刚好那个职业介绍所的老板，我说这有没有地方住？说没有地方住啊。好，我帮你介绍一个。就介绍我后来这个家庭旅馆的老板。大概多少钱一天？当时是12块钱。12块一晚。一晚。是床位吗？床位。几个人合租？一个客厅里边大概8、9个人。能形容一下当时的那个居住环境吗？那个房子是1920几年的。OK。是一个客卧还是？主卧。3个房间。非常小3个房间，然后一个客厅，12块钱呢是在客厅里边住，里面放大概8张床吧。那在这个地方你住了多久？前前后后差不多1年。1年时间。对。好，那关键的问题来了，就是这1年时间你主要在做些什么？刚来了第3天就去做装修小工。那是职业介绍所老板给你介绍的吗？不是，是一起住的一个室友。OK。因为家庭旅馆住就有好处嘛。他有室友去干活，我这边缺个人，一起去，就去了。那就是这样子。当时也没有想过就是做点别的，就是也没有这种选择嘛，就没有思考一下。因为每个人刚来的时候呢，不是很了解嘛。一定要心态放到最低。就是做好了这个阶级下行的准备。对，一定要做好这个准备。然后你任何活你都要干。那就是我们话说回来啊，你可以方便介绍一下你国内的时候的一个状态吗？大概是到什么样一个生活水准？国内的时候我以前在国内也是开公司，香港也开过公司。OK。对，后来一个是经济问题，一个是经营问题，全部都倒闭了。就是过好日子，可以这么理解。肯定过，在深圳20多年嘛，肯定是。就在深圳是做什么行业了？还是手机行业。手机行业。对，还是手机行业。自己有经营的店铺这种。对，有店铺，有档口，有公司。那就是你好歹也是个老板嘛。一直是这样，没打过工。就算差一点，你也是一个维修的人员，对吧？对，技术人员。对，这个一定是的。那来到这边这种做卖力气的活儿，有没有这种心理落差？我心态放的比较平和。落差是有，但是你要为了生存嘛，因为你兜里没有钱嘛，你要吃饭嘛，不管什么活都要去干嘛。
那说到吃，当时这个一日三餐是大概什么样的水平？去干活以后呢，就是老板供午餐啊，中午供午餐，完了晚餐就回来吃，自己随便买一点呢，就是下点面条啊，因为旁边就是华人超市嘛，很近。你想吃什么，华人超市都有卖的。那大概你按这个就是美金算的话，一餐的标准是多少钱？当年是便宜点，当年19年的时候来的嘛，那时候大概一天10块钱，如果吃好能吃3天。10块钱吃3天。对，就看怎么吃呗。面条、蔬菜。对，面条啊，简单一点的，都可以吃，但现在可能都不行了。我看过你之前给我传过来的那个就视频嘛，你当时那个状况，就搬砖时候的这个状态，那时候还是挺瘦的哈。因为干活是出力的活嘛，身体状况也非常好，身体反倒非常好，非常好。那时候吃饭还能吃。对。精神状态怎么样？当时精神状态也很好。就是你有失眠的情况吗？没有，那根本没有，不想到失眠。那白天干活，晚上基本上回家就倒头就睡。我是说过去啊，就会有焦虑啊、睡不着啊这种情况吗？过去你说在来美国之前吗？对。来美国之前真的是天天有焦虑。天天有焦虑。反倒来这边卖力气干活，对，踏实睡了。对，这个非常踏实。好，就是这个心路历程，你觉得现在回顾一下，觉得有什么感触？有感触的话，就是你要坚持不要气馁。这个坚持是非常重要的。对，当时就你觉得最苦的时候是什么感觉？就是什么阶段？最苦就是做装修那时候。是身体上的累还是？身体上啊，就是还有内心当中都很无奈。对，没得选。因为你要生存，想落脚在这里，你不可能，你没有选择的权利。明白。那是什么能支撑你就是一路走过来？能支撑我的就是将来我有一天一定会好的，就这个信念。对，这个信念，这个时期一定会过去的。那你当时这个1天100，对吧？后边是涨了点儿。最开始是1天80。1天80。然后后来呢，又找的工作是1天100。1天100。那后面干了大概半个月，老板说：“哎呀，你的这种做事方式得是120啊，给你涨20。”老板主动给我涨20。就是工种有发生变化吗？后来我做电工嘛。装修加电工。就是小工加电工。那其实电工在这个就算在洛杉矶这个地区，哪怕是华人区，电工也要小200的。当时小200，因为我们是刚来的嘛，不懂这个行情嘛，所以他能用我就不错了。我已经很感激了。要保持这个态度，用这个态度去做事，人呢就不会受我太多抱怨。明白。反正是客观来讲，他还是被压榨了。那一定是被压榨了，这个不用讲的，一定是被压榨。那我们算一下，就是你当时一天挣个100、120这个样子，那就是花销也没多少，就是一直住那种合租的房子，那花销也没多少，那这钱是全存下来了吗？没有存什么钱。没有存什么钱。这个来美国的人呢，分2个等级，一个极端好，一个极端差。怎么说这个？像好的呢，可能带着钱移民过来的，他不愁吃不愁穿。像我们是带着债来的所以你得还债。我得还债，对。所以你就是赚的这些钱，基本上省吃俭用全用来还债。全部用还债的。那还债这个状态持续了多久？大概3年吧，3到4年了，3到4年这样子。明白。那对。好，那我们说到这个你的转折点，就是你这个卖力气的活干了多久？干了半年多。半年多。然后是有什么变化？因为我在那个工地呢，是在棕榈泉，离洛杉矶开车大概2个小时。然后呢，因为我的可能信仰问题吧，还有那个老板知道我去参加基督徒聚会。然后呢，其实我没有影响到他的干活，我都下班的时候去参加。每周也是2次，也没有耽误工作，根本没有耽误工作。
然后他就认为我这个跟外界接触了，可能是。哦，对，接触的太频繁。对对，他们喜欢可能是给你封闭到里边去，不让你去跟外界接触。他为什么让你这个不要接触外边呢？具体我也没有太问他。就像我们刚才聊到的，是不是因为考虑到这个信息差的问题？如果你跟外界接触太多，他也不好压榨你。那都有可能，都有可能，都有可能。这个东西很复杂，对。所以因为这个事儿，他把你辞退了吗？他把我辞退了嘛。然后我就从钟雨泉租了个车，拉着我的行李回来了，回到洛杉矶。OK， 那回到洛杉矶以后是什么契机到了这个手机店？然后我又回到洛杉矶以后呢，我就又回到我这个最初来的家庭旅馆，那个老板是天津人，非常不错，对我非常不错，说实话。明白。对，然后呢，他去年去世了。对，老先生。老先生，对，他来美国才有30来年。然后呢，我就没事我就翻华人资讯，那个网站嘛，专门找工作的。对，然后呢，我突然发现这个有一个手机店招手机维修。我说这玩意儿这个不是我的本行吗？老本行。对，我不用学，我干这玩意儿差不多，当时是20多年，现在已经过去5年了，已经快30多年，30年了。因为90年开始干这个东西，所以有这个行业根本不用学。完了我就给那个老板打电话，是个女孩子。然后一打电话说行啊，那你明天来施工。我说我没有车，那我来接你吧。我说可以啊。第2天我去施工，这个东西对我来说根本就不陌生嘛，马上一施工就可以做了。你施工的地点是这家店吗？不是在惠提尔那边，这边开车大概半个小时左右。OK， 有点距离。对。所以你的转折点就是被辞退，因为信仰的问题被辞退。对。也有可能是在引导你。我在想，可能上帝安排我这个工作，别做苦大力了。对，我受苦受已经受差不多。对。试炼结束，然后来试一下这个别的工种。对。所以那段时间，就是换完工作，你持续了多久？换完工作完了就19年底嘛，完了做了几个月，疫情马上就来了。就是在那家手机店。对。疫情马上来了以后呢，就一个礼拜开1次。这样也不行啊，因为美国这个地方，你上班有工资，不上班没工资嘛。对。那就变成了一个兼职了。对，变成兼职，但是我不能坐以待毙嘛。那会儿的待遇是怎么样？大概之前月工资3500。那你变成一周1天也是这个3500。3500除呗。就这样子，也就剩1/4这个样。对。那肯定不够啊。肯定不够啊。对，他其实3500已经是压榨我了，说实话。当然，一定是压榨我。技术工来讲，他不可能这么低嘛。对，至少是5000那时候。对，差不多。对，但是我也非常感谢那个老板，给了你这个机会，给我这个机会嘛。我到哪儿做事，我都是给我多少钱，我不开口。因为你给我机会了。在这个机会当中，我去找出路。所以这个跟你当初这个摆的心态有关系。你摆到了最底下。对。做什么都是感谢。对，我都是感谢嘛。你给我机会，我就一定去做好。这个心态很好。对，所以现在就能走到现在嘛。疫情之后，那又隔了多久？你再找的下一份工作？疫情期间呢，在那边做事呢，一个礼拜上一次班，这样不行。然后我又找工作，又去做装修。又回到了又回到装修。因为很多手机店是不开了，当时都关门了。都关门了，而且都是1天开1次，或者是有的彻底就关门了。明白。疫情期间倒闭很多店。然后我去做装修，又做了大概3个月，完了又在华人资讯上又翻。这个店又招工。就这个店。对。那这个是几年？2020年大概3、4月份吧，3月份左右。2020年的3、4。对，19年年底那时候呢，疫情来了嘛，对，然后就做了几个月装修。那你在这家店快5年了？差不多了，到现在。对。那会儿过来的话，你的待遇怎么样？那时候我因为我有底了嘛，我已经在那家店就有过经验，有基础了嘛。对，美国的这种行情啊，什么东西已经了解差不多了。因为我认为我能赚多少钱，我自己心里有数。所以你跟他谈条件了？我就谈条件嘛，我不要工资。我不要工资就在分成就完事了。哦。对，就这样嘛。
就我要多干点，我就多拿嘛。就大概就是估一下1个月大概是什么样的水平？那时候后来就7000左右吧。7000那不错了。哎，对对对，我多干一点就当时你是一个人在这边对吧？当时以前有个墨西哥人，他在这个店里，但他就只会简单的东西，比如换个屏。对对，换个屏换电池而已。对对对，就复杂点的就不行。都不行了。OK， 所以你跟他搭伙2个人弄。也没有，他不会中文。对，后来复杂点的我就修，我就干。你是什么契机下又选择了去把这个店给对下来，就是盘下来？当时是出了什么样的情况，你要选择去盘？怎么想的？因为他老板本身不会做这些经营嘛，就是交给店长来经营。店长也不是完全懂得经营，太懂经营，所以之前呢，疫情期间呢，很多店都关了，他这店还在开。是因为地段问题吗？一个是地段问题，一个是就是他这种综合店嘛，可能是又修电脑，又修什么手机都修。哦，这里还修电脑？对对，你会修电脑？哎，我就是试电的，我都差不多。不愧是老华强北啊！对，华强北出来的，一说华强北出来，懂行的都知道怎么回事。所以当时是他们经营遇到困难了吗？刚开始还疫情期间的店都没有怎么开，他这个店还可以，还赚点钱，但也不多。打平还是说亏损，还是微薄盈利？微薄盈利吧。微薄盈利而且人员很多。方便说一下当时的这个流水大概是什么情况吗？当时流水也差不多，1个月有个应该3、4万也差不多吧，应该。但是我具体我不太了解，因为我不太过问这个东西，对，因为不是我的事情，我不要去过问嘛。是。对，完了大概反正他之前后来就说1个月也有4、5千块钱的利润。哦，那是少了点，10%，还不如去买理财产品了。对，但是它是一个事业嘛，当时也是。是。所以他决定要对出去，还是说？然后后来呢，他就疫情过了以后，都开了，这个店就马上的那个生意直线下降了嘛。哦，是因为受到竞争比较激烈了。对，竞争比较厉害了嘛。那最差的时候，这边是大概什么样的状况？好像是一年的话，他亏个大概1个月亏5000左右。1个月亏5000？对。后来亏了1年多，就不行了，就顶不住了。他怎么说的？当时完了就找我问我，他说我准备把这个店转出去，你问我要不要？他知道你的背景对吧？他当然知道了，当然知道了。华强北。对，因为我们为人呐，还有我的技术啊，各方面都知道的嘛。对，他首先要问我嘛。其实那时候呢，我已经打算想我在外面开店了。我已经不想在这儿干了。那时候已经在物色别的地方。我在找店了，已经在找了。那赶巧了。对，可能这些东西都是安排好了的。那个我在想。然后呢，他就找我以后呢，我说可以啊，我就是正合我心意嘛。本来我想找他，想摆个店，我说你要不干的话，你就转给我算了。那当时条件怎么样？能方便说吗？条件还不错。还不错。对，还不错。然后是买断制的还是？那就是买断了嘛。买断的，直接全部盘下来。全部盘下来了嘛。对，然后他还挺帮我。那个以前的老板。就是交接呀这些，对吧？交接呀，还有那时候资金也没什么资金嘛，然后你是说你没有什么资金？对，我也没什么资金嘛，然后就是跟他分成款攒下来的那些。对，攒下来那些。你还在还债呀？当时还在还债，但是我攒了一点点，就是准备开店的钱嘛，因为我在半年前我就开始准备了嘛。那启动这么一家店，就是正常来讲，它大概需要多少启动资金？如果你自己开的话，最低也得5万起步。5万美金。对，就是这个规模的。这个规模肯定不止了。这个我感觉这个蛮大的，也就这个1半可能。其实正常的话，1/3都够了。对，甚至这么一个小的一个角落就够了。我这里是1800尺嘛。对，这个非常大。对，整个平方的话180平嘛。对，利用率有那么高吗？现在因为被我盘活了，盘活了嘛，被我优化了一下，还是一样的地方，就是大了很多。就是这个包括这边的布置啊，这个包括的业务都有调整。对。
都有调整了。那你当时刚盘下来的时候，最困难的点是什么？就是你觉得经营上也好，就各方面，包括客流量也好，还是业务规模，就各方面，就供应商也好，你觉得最困难的点是什么？盘下来？如果当然我盘下来以后呢，因为我在这个店里已经工作了2年多了，对很多东西都很熟的。那首先客流这部分，客流部分我也不愁，因为你已经攒了一些回头客。对，我来了以后很多人是冲我来的。哦，是因为你的技术好，把他们留住了。哎，对，就老是来找你。哎，对，是老是过来我这边找我解决问题。客流解决了，那剩下是什么呢？剩下呢，之前呢认为资金有问题，但是呢后来就因为美国这个地方不像在国内，他拿配件都是用网站上面，你可以付信用卡。明白。付信用卡，你有个2-3万块钱信用卡，基本上就可以启动了。我没明白，就是说之前他是这么操作的吗？就上一任店长都是这样子。你现在也是这样？现在也是这样。OK。对。那这个方面之前有什么问题吗？也没有什么问题。也没什么问题。那你的这种供应链都是本地的居多还是？大部分都是本地。本地的。对，配件类的大部分都是本地。现在我就在国内拿一些外配这些手机壳这些东西，这些对，因为这个国内比较时尚嘛，快嘛，对，就在成本也相对低一点。低一点，因为美国卖的好，卖的价钱好呢，我也在国内也拿很比较贵的东西。哦，就拿好一点，拿好的，对，高举高打。对，当然是这样的。OK。对。那就是除了这个客流没问题，然后你的这个资金也没有太大问题。那业务方面就盘下来的时候，当时有什么大问题没有？当时我担心的是语言问题。哦，就是介绍一下你的英文水平，刚来的时候什么样？我刚来是基本上一句不懂。那现在呢？简单的手机方面能听懂，什么问题？说还是不行。完全不行。完全不行。那英语是最大的问题。对，英语是大问题。你觉得我觉得最大的问题。OK， 那是怎么解决的？后来因为我盘下来这个店以后呢，原班的店员人马优化了一下。基本上继承过来了。对，都继承过来了，然后就没那么吃力嘛。有会英文的，有会广东话的。那现在就是店里一直有这个会英文的。那对，每天就必须有一个会英文的。OK。对，就是它的这个利用率高嘛？就是每天大概有什么样的规模是英文的这个客户？那最少40%吧。那差不多小一半。对。因为很多华人或者 ABC 那些，他不会讲中文，不会讲中文，而且讲中文是没有那么表达不清楚。对，表达不清楚，直接用英文。那你当时就是最尴尬的情况，就是来了一个这个老美，就总会有遇到这种情况。你是就是最尴尬的时候是什么情况？能回忆一下吗？不是当时，现在也是有这个问题。有的时候这店里有一个会英文的，出去吃饭了，老美来了，或打电话进来，只能说sorry，manager 不在，manager lunch， 30分钟以后就是30 minutes go to come back home。这种是最尴尬的。就是这种尴尬是一直有，从头到现在。对。哇！但是也没问题。对，这就即便如此，你这个店运转的还是很好。对，还是比较正常。好，那这个英文这个是一个考验，还有这个像业务流程方面有什么这个难点吗？当时业务难点这个没什么流程了，这个没什么考验了，没什么难点了。这就是你轻车熟路的。对，我做了差不多30年这个东西了。所以这行业就是你能简单举1-2个例子吗？就是国内经营跟这边经营，就是你改动最大的部分，就是这边这位这个原先的店长，他不是这个这边的人嘛，就是本地人，对，他思路上有什么不一样，跟你经营上的，就最大的点挑一个说就行。最大的他比较保守，保守，对，举个例子，在美国长大的可能是比较保守，怎么体现？他比较安于现状。比较安于现状，就是以前维修店本来不就应该这样吗？就是我们只是维修手机嘛。其实维修呢，这个行业呢，你大钱是赚不到的。
对，听起来也确实是个挺保守的东西嘛。对，因为你再有精力，再厉害的技术，它是时间成本很高的。是人力嘛。对你，所以我们就做开户啊，卖些这个配件的外配这些东西。他不卖。他比较保守呢，就是卖的少。卖的少，一个是卖的少，一个是呢，他在本地拿货，不像我们是在中国，信息比较大，信息量比较快嘛。它供应链没那么全。对，而且它胆量没那么大。对，所以我就这个是最主要的。所以这个利润的结构你给就是调整了，就是业务结构也调整，你利润的这规模也就上去了。对，就上去比以前增加了大概至少2/3。明白。对。那现在这个你的客源，我之前记得跟你也聊过，你是不做广告的，对吧？不做广告，就是在这里。对，就已经来的客人够我服务的了。大概有多少比例是回头客？90%。90%。对，只要你来过一次我不怕你不来。你来过一次，你永远就我的粘性非常高。我这个店你为什么这么有自信？服务到位，真诚。OK。对，因为你的真诚，对，一个是这服务是服务，真诚，人家能感受到你的真诚。对，你不跟他说虚的。那当然不可能说虚的嘛，也不能撒谎。也不能完全就是我的真诚，你是能体会到。对。所以这个就是你的店铺的一个经营理念，对吧？要真诚。对，这个是一定。那这个会传达到下面的员工身上当然了，他们也要这样。对，我企业理念。对，因为我们店以前那个员工经常跟客人吵架。对，现在就是我接手以后，我告诉他们，不可以吵，千万别吵架。千万别吵，减少。你可以不要说话。明白。你不说话没问题，你别吵架。对，这实在忍不了的，有些客人实在不行，你简单吵一下行，但不要太激烈了。OK。对。听下来，你这个基本上也是遇到了一些坎儿，对吧？也没有那么一定是有的，没有那么太顺利哈。对，当然。就是你觉得在这儿经营一个这个店铺，跟在中国经营一个店铺最大的差异点在哪儿？就是各方面，刚才我们提到这些你困难点，就是那边的困难跟这边的困难，你简单讲一讲。最困难点，如果在中国的话，涉及到很多东西，比如政府方面，政府方面的话，你合规性，这工商、税务、消防，这些他随时他来找你，他要麻烦。这边没有这种问题吗？这边我感觉到现在为止，你报税报得好，没有任何人来找你麻烦。这消防不会来？消防公司，就是做灭火器的公司，每年来检查一下灭火器，完了给几十块钱换个新灭火器回来就完事了。消防永远不会来。那工商也没有？没有，城市有来检查。我们的 permit 就是营业执照吧，可能是应该这样说。全部办全。本地的城市来检查一下有了就走了。有了没有？他会告诉你，你赶紧去办啊，就结束了。就结束了，不会说找你麻烦。所以这个像运营资质这些地方就不会卡。那像就是除了这部分以外，就是这属于政府这块的嘛，就是办企业的合规性方面。那除了这个以外，像经营上的，经营上就是资金问题嘛。不是，我是说两边的这个差异。两边差异啊，经营上就是美国的这个利润比中国高很多。主要是体现在哪方面？主要人工方面嘛，还有你的销售。中国呢，它的竞争太厉害了，它的技术不值钱，就人工不值钱。人工不值钱。人工不值钱呢，你这么大的规模的店的话，基本上赚不到钱，亏得很厉害，而且它房租非常高，在中国。在中国。对。就是房租跟这个营收比不成正比。不成正比。你虽然人员工资低，但是你的房租是占一大部分的。但是在美国这个地方呢，它的房租，如果房东跟你签订合同以后，涨租金不会涨太多，
每年应该是10%最多，对吧？基本上我他给我每年1次涨5毛钱，涨5毛钱，基本上不算涨，那就没有涨。基本上没有涨。所以他这个地方呢，像我旁边那个店都看了20多年了。哦，如果你正常的话，在中国的那个房东已经早看你赚钱或者这么长时间，早给你涨的，给你赶走了。对，在美国这个地方呢，他只要签了合同，他不会轻易赶你走。明白。就是比较安心。就是经营上你就觉得踏实很多。踏实很多，对。就心态不一样了。心态不一样嘛。在那边的心态是什么感觉？在那边心态就是什么时候倒闭不知道，对，随时可能都有倒闭的可能性。OK， 对。所以我们说点轻松的，就是你每天现在的状态，每天第一天来就是一天来，就是整个行程大概是什么样？简单讲一讲，就是进门开始你的行程安排。进门开始就开门。简单打扫一下卫生。你自己打扫？大部分都是。你店里几个人？店里5个人。5个人，然后你来？对。在我接手之前是有一个清洁公司啊，一个礼拜100块钱，一个月400块钱，就为了省这对。后来我一来了以后，我全部砍掉。自己干。全部自己干。其实一个礼拜打扫一次也就差不多了。OK， 那进门打扫卫生，第二件事呢？然后就清理，就开始，基本上一开门，这个客人你就蜂拥而上了都。就你开门几点开门？10点开门。那还好，就是10点开门的时候，这个前面已经排队了。就有的客人来了，有的时候在门口已经排上了。交话费的什么这些，大部分就是服务这些。那你服务这些主要集中哪些方面？就是你还修吗？也修。有修，因为这段时间我眼睛有点问题嘛，就是干活比较少一点。这个眼睛是职业病吗？那应该是吧。就最近才有的。这个白内障。白内障做手术了。OK。对，在恢复阶段现在。然后几点关店下班？7点，晚上7点。就每天都是？每天就这样循环嘛。一周上几天班？7天。7天。为什么这么卷？就店里没你不行吗？也行，也没问题。但是我比较开心。服务人你开心？服务人比较开心，给这些客人解决问题以后，他们也开心，我也开心。这个你经营了这几年，快5年了。那这5年来，这个客户的这个人员就类型上来讲，有没有什么变化？你感受到，尤其华人这个群体。从我接手以后，因为我说普通话嘛，对，很多人就是讲普通话的人越来越多了。对，之前呢，他这个店不讲普通话，只讲粤语，就是广东话。对，广东话、英文。对。所以现在广东话呢还是客流量，语言方面有变化。那他们的背景有什么变化吗？背景很多，就我知道这边离那个丁胖子也不算太远，对，很多就是走线的嘛，走线的，对，就走线的就是这2年就是特别多，就这2年会多一点，对，这2年会多一点。OK， 那最近开始应该又变少了，少了，确实少了，很明显。就是你感觉他们来了以后的这种状态，跟你当年的对比，就你有什么感觉？他们有没有像你一样把那个姿态放的？这个很关键。对，很多我接触过很多人呢，他们也待不下去，就是认为很辛苦，对，但是他可能是他没有把这个心态放得最平，所以就这个问题呢，就一定说让人的心态要放平，然后你找工作的话，一定感恩的态度去找，就给我一口饭吃，给我口饭，你给我机会，并不是说你给我的钱是工钱是多少，只要你给我这个机会，能起步，对，一个是能起步，一个是能稳定下来，我慢慢找发展，这是最主要的。对，所以你觉得现在最近这2年来的人，这个心没有那么踏实了，是吧？对，现在心没有那么踏实，之前也是，之前那些人也是，我们那时期来的也都是这样，但是那时候来的人少。对，人少呢，可能是还好一点，但现在来人多，他们更浮躁。明白。很多很浮躁，而且呢，我估计很多都是被短视频上那个
忽悠来的很多。什么样的视频？很多就是抖音呐，遍地是黄金遍地是黄金，到美国就是捡钱了一样感觉。刷盘子也能致富。是能致富，但是你能坚持住，这是最主要的。所以还是有很多的人被这个短视频营销号给骗了，就忽悠了。也不能说骗吧，确实也有人赚到钱。就是他自己脑补太多了，然后来了以后发现自己吃不了那苦。对，这个最主要的。是，对。行，那最后如果说想请你给一些这个刚来的人，就或者说想要创业的人一些具体的建议，你有什么样的这个心得可以分享一下？建议的话，你来，首先呢，就是你不管在国内是多大的老板，你想涉足一个行业，一定要懂是最主要的。对这个行业是内行，不能在一个完全不懂的行业去做。尤其是这个换了国家。对，这个是最，因为我也是一直在找机会，所以这个是非常重要。因为懂的话，你就少走很多弯路，或者是就是风险小很多。因为你懂，你对你的行业懂嘛。这是最主要的，然后呢，就是能坚持，一点点从最基层去做，了解美国这边的很多深入吧，你包括法律法规呀，还有客户来源呢，这都是非常重要。对，就入乡随俗，对吧？对，你在中国你再厉害，你是换了个环境，你完全什么都是不一样的，所以呢。语言这方面呢，就不用担心，其实。像你现在就是，我现在完全放弃学英语了。之前我还学了几个月，哇，我就受不了了。所以我就把这个精力我去放经营上面。然后我找会英语的来帮我做事。所以你还是劝这个想要来这边做点事儿的人专精一点，对吧？对，做深度，不要做广度。做深度的话，你能做精，特别是美国这个地方，我跟你说，如果能做精的话，你可以服务很大一群人，而且也不会愁什么销路啊，这个不会愁的，对，你就怕你做的太杂了，很多都不精，那就比较麻烦。大而全在这儿吃不了，吃不了，因为比你有实力的人多的是，对不对？这个是很关键的。然后你后面还是会在做业务的扩展，对吧？还是往这一个业务方向去再做扩展？比如开个新店。我想开个新店，但是现在还没这个勇气。我这还培养勇气，现在。对。其实我看你这边利用率也没有那么高，其实这边还是可以再开发的，对吧？这么大的能开发，但是暂时现在就一点一点来吧。不着急。不着急，因为我完全能覆盖我的这个成本，可以没问题，就不用去暂时不用去太大动作。明白。对。好，那今天非常感谢这个王老板的分享，然后王老板的经历呢也告诉我们，哪怕是不会英语，然后也能通过自己的这个一门手艺，还有这个自己的努力和坚持，在美国立足，然后经营这么一家属于自己的生意。好，那今天的采访呢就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，也谢谢王老板。